今天你赶了没？看路了没？这个让你绝对有感的宣导片，看完新闻你一定会想再看一遍。闯红灯闯到勒残，画面定格后倒带再撞一次，同时搭配字幕后置，完美落地 out。下一段也是闯红灯，下场也是被撞飞。撞到人在半空中漂浮，再坐回机车椅垫上，再飞出去，摔到路面，滚了好几圈。台中市警察局推出的这段2分23秒的宣导实境片，在脸书的 TCPB 局长室引起热烈讨论。因为宣导片4个小时狂吸超过2万人点阅，分析这篇脸书 po 文的结构到底在红什么？看看 po 文开宗明义用短文先动之以情，之后备注才点出闯红灯的交通伤亡数据，最后秘密武器也就是宣导影片，幕后推手是他，神秘的脸书小编。局长是脸书小编，说什么就是不露脸，被赋予宣导议题必须达成高度曝光、热烈讨论的任务，有些梗一定得加进去。诙谐的方式哈，好，例如说用一些比较有趣的音乐啦，然后音效的部分，然后去搭配整个那个交通安全的重要性。警察局使出这招，简洁撞车、倒带、再撞车、再上字幕，惊悚却又不失诙谐的桥段串接，瞬间飙高点阅率。3立新闻郑明堂、张俊栋台中报道。